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夏日排舞曲。本舞8个8拍，一面墙，前奏4个8拍，右脚起步。现在跟大家来分享。12点钟方向，第一节，右脚开始，踏并踏并踏并踏点。第二节对称，踏并踏并踏并踏点。第三节后回前回后回踏踏踏。第四节左脚前回后回前回踏踏踏。第五节向右边走走转踢走走转踢。第六节走走转踢走走转点回正面。第七节前回后回，后回的时候向左转90度，面对9点钟，后4拍。前回后回，面对6点钟。第8节同样的动作，前回后回前回后回，回到12点钟。第二次我们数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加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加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以上分享，谢谢大家。